为什么很多孩子会越长越丑？本来挺漂亮的小朋友，越长呢，这个上颌越凸，下颌越后缩，门牙越爆。大家一定要去看一下有没有晚上睡觉口呼吸和打呼噜的这种情况。这种呢，就有可能是我们所谓的腺样体面容。那为什么会造成这样呢？口呼吸了之后呢，就会造成我们的舌头下坠。我们的舌头本来应该在上颌的啊，可以刺激上颌颌骨的一个发育。如果舌头下坠之后没有舌头的支撑呢，我们的上牙弓就会变窄，变窄了之后就会把我们的这个前牙挤得爆出去。然后另外挤了之后呢，我们的下颌就被它禁锢住了，下颌长不出来，那我们的下颌就会越长越短。所以啊，有这个口呼吸和打呼的孩子呢，要尽早的去看一下自己的腺样体有没有肥大。